台中市中区知名老字号江浙菜餐厅，为了要因应元宵节，推出限量4800份的手工元宵。过去开卖时，在店门口都会出现上百人抢买的排队人潮。今年因为疫情影响，要配合措施，业者采预约制，民众必须要下订，再依照指定的时间点来取货。但上午10点正式开卖时，市区还是出现了排队摊食蛇，不少民众都等不及来现场抢订。师傅利落用竹筛翻滚着一颗颗元宵，一次又一次沾水撒糯米粉，全程手工制作。来来回回8次，元宵来到一定大小才可以装盒。位在台中市中区这间有72年历史老字号浙江菜名店，每年元宵节前夕都会在餐厅门口搭棚子制作手工元宵。之前来过2次，就看大家都在排队啊，蛮好吃的啦。朋友介绍的，这个元宵出汤圆嘛，所以想说，应该也蛮有名的啦，来买买看。往年只要一开卖，就会出现上百人的排队人潮，但今年为了配合防疫，改成预订取货制，民众必须先到现场登记订购，确认取货时间领货。这回业者也特别准备2倍的量，预计卖出4800份，开卖首日就涌现登记人潮。他们取了单就离开，取了单就离开，然后可能就是安排他们几个小时，或者是说隔天再来拿，因为每天有固定的量嘛，一天大概700盒到800盒的量。一整天下来，三位师傅连吃饭拿筷子都有困难。经过一晚休息，隔天上工依旧坚持纯手工古法制作，就希望把最传统的年味呈现给每一位饕客。记者宋承杰台中报道。